导致咳嗽的原因。导致咳嗽的原因有很多种，以下是一些常见的原因。一、呼吸道感染。最常见的咳嗽原因之一是感染，如感冒、流感或其他呼吸道感染。这些感染通常由病毒引起，也可能是细菌造成的。二、过敏。过敏反应可能会刺激呼吸道，引发咳嗽。常见的过敏源包括花粉、尘螨、宠物皮屑、霉菌等。三、哮喘。哮喘是一种慢性呼吸道疾病，可导致呼吸困难和频繁咳嗽，特别是在遇到触发因素时，如空气污染、烟雾、运动或特定的过敏源。四、肺炎。肺炎是肺部组织发炎的疾病，可能由细菌、病毒或真菌引起，其常见症状之一就是咳嗽。五、慢性阻塞性肺病 COPD， 这是一组慢性肺部疾病，包括慢性支气管炎和肺气肿，常伴有长期的咳嗽。六、吸烟。吸烟是导致慢性咳嗽的主要原因之一，吸烟会损伤呼吸道，导致粘液产生和咳嗽。七、胃酸逆流。胃酸倒流到食道中，可能刺激喉咙，引起咳嗽。八、药物副作用。某些药物可能会导致咳嗽，尤其是 ACE 抑制剂等高血压药物。九、空气污染。吸入空气中的有害物质和污染物可能刺激呼吸道，引发咳嗽。十、其他原因。还有其他因素可能导致咳嗽，例如肺部纤维化、心脏疾病、肺栓塞等。如果咳嗽持续时间较长或伴随其他严重症状，建议寻求医疗专业的帮助进行评估和治疗。